工程机械漏液压油别慌，先停机检查这5个关键部位：油管接头、油缸密封圈、液压泵底座、油箱焊缝、多路阀接口。用纸巾擦干油渍，重点看渗漏点是否有裂纹或松动。扳手拧紧油管接头，如果是密封圈老化，更换密封圈，用同型号新圈替换。记得清理油污再安装，切记油温高时停机检查。注意防烫伤，找不到漏点，请联系专业人员现场检修。定期更换液压油滤芯，延长液压系统寿命。关注我，每天分享工程机械硬核干货。